放松，人稍有头。哦，这种是在享受女生。大家好，我是艾瑞克，很感谢干爹赞助播出。摄影师，今天我要来带你看一家很特殊的传统整合开场店。是有多特殊？你很有兴趣？你前段时间一直在看他影片，你知道吗？有吗？真的，我告诉你，这一间的师傅，业界唯一一个按过灵香的男人。我靠，我很有兴趣。赵大神就是摩根老师，但是我对他按铃香比较有兴趣。观众也很喜欢看我被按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来体验一下，来挑战。等一下，你刚刚说想被看你被按爆，对不对？是我们来挑战。没有，我刚才听到了，观众也听到了。好，你不要吵了。所以今天我们来个挑战，要不要？今天如果我 Q 你。你就直接跟摩根老师讲说，你有没有吃饭？来，谁怕谁？不怕不。好，来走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摩根老师的操作的地方。我们先欢迎我们型男推拿师。好，摩根老师进场。嗨嗨。哇，看到摩根老师本人嘞。站在他旁边，不止高又帅，又粗。又出啊！我没得比啊，这个我准备虐的份。我们还是要讲一下老师的 slogan， 这个影片是献给想远离医院的你。没错。但是我觉得以老师的汗臭，应该是可以让你更快进医院。真的，你想进医院，想远离医院都可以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哈哈！有点恐怖。先那个要进医院，赶紧献给。免得聪明，还是不太需要了。不然这样子好了，老师，我们先进入下一个环节好了。平常怎么操作？我们直接进入重点，进入重点吗？对，好 ，OK， 那我们先站过来这边，好，先稍微看一下你的情况，然后其实蛮明显，就是胸椎比较往后粗了。你的坏习惯都被老师发现了。对啊，来，我们双手放脖子一下。啊，老师要来了吗？没错，这么直接啦，因为只是延展而已，我还没有要做细部的调理。哎，你要被帅哥拥抱了。放松，人稍有后倒，对吗？哈哈哈哈哈，还行。不会动啊？不会，但是很瞬间。对，先平一下。快很热，好，再来腰延展一下，因为现在只是那个把脊柱延展开来了，所以其实不会有任何的伤害，所以这样子是 OK 的。来缩一下下巴，哦，好，缩下巴缩着喽，现在腰延展一下，通过下半身重量把你腰延展开，好酷哦。我没有体验过。这边的颈椎比较弯过来一点，还要弹着一下。好，我们说好你不要逃避啊！到底是要远离医院还是进医院？就看现在。喂，让一点，开放轻松。不用很大力，只要找到它，那个哪边歪掉，这个轻轻的压，它就会停。对。哇。
还好吗？来旁边。哦，干净利落。我觉得我好像跟之前 IG 上面看影片那个人家在撬狗那个感觉是一样的。你说你是那只狗是不是？哎呀，应该不是。奇怪。哦，拉开。哎，你为什么那么惊恐？好爽哦！这个背也是蛮拱的，是在办公室的工作，对，然后很乖，所以就一直用电脑。就是左蛮明显，左侧比右侧在拱，拿来放轻松。嘴巴张开。Eric。我有没有吃饭吗？还行吧。啊，还好都很短暂。看来你的精神长放松一些。哇！感觉很深沉诶。感觉超深沉的，可以吗？好了，小弟弟，哇，酸哦！对啊，超酸。哦，摩根老师真的是很配合我们的戏剧效果。看着我，看着我，这应该是本日最酸的了，应该不会有了，我猜的。好，我们看到那个沙包大的拳头。哇，有听到声音哎！哦，哇，哇，哇！哎，什么感觉？压下去的瞬间吗？然后来，我放一次。哦，爽啊，爽！哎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到，但是刚刚有点响。有。真的很少看到这种手脚并用的。哇！没有感觉，这样能继续往前走的话，接下来下去，来来放轻松一下。老师，他的效果要麻烦你。
他太习惯一鼓作气。哇，老师才滑几下，就是感觉出沙嘞。前一贯流线，哇，他的这个背的筋骨胸。哎，你跟我说说你最近到底做了什么？不要让我听了。哦，滑罐拔罐一下。滑罐，哇！艾瑞克，你的身体有记起那个恐惧吗？其实滑罐不用太大力，如果要节目效果也是。两次，这样子，再这样子，各一次，这样就好。艾瑞克，对，艾瑞克啊，艾瑞克，我很久没有这样做。哈哈哈！偷摄机看一下，我超想，不想搞啊！哈哈哈！哈哈哈！这一次快死掉了，这个账费又要全费了。哎，老师刚才是全背了。啊，不是，我说整个章节一直到一直到。啊！好，可以。筋膜也比较容易卡在关节的地方，所以像这边，各位看这边，各位比较清楚一点。先要开始按，对，会按一下。哇、哦！老师的 push 要很厉害。边工作边健身，健人在哪一边？健人在哪？对，好奇放松一下。这叫猛男按摩，你懂不懂？我应该学一下是吗？哎、欸，对，你应该学一下。应该学一下，可以跟我练的跟老师一样，我去学一下怎么样？可以成为我的徒弟啊！老师有开班啊！没有，收到消息。按摩没有的，副倒是有。哦，调得很仔细，因为我不好约，所以我都会调比较仔细，才不会亏这些预约到的人。而且手法真的都不太一样。放松。还好吗？干净利落，就是啪啪，然后还有一点带酸的感觉。这个没料到哦，就是故意不讲。来，靠过来一点，内气。这让你连反应的时间都没有。吉娃娃，哇！老师，这是你史上最大胆的一次，居然说老师细。
你刚才信不信？哦，哇！这是手腕玩很多，是有跌倒惩罚还是击中物？手腕很爽。晚上要撑床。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难怪手腕那么歪。我是真好。老师会不会晚上他稍微活动一下就歪掉了？这样的活动啊，嗯，我说摇那个摇 shake 杯，我知道旁边的啦，老师内行的，来放轻松的，哦。干净利落，哇！我刚以为那是真的刀，你没有看到刚才老师把那个刀拿起来之后还转动了一下，很顺手。你不要再挣扎了，快抽吧。老师。老师，你会让筋膜受伤啊！哇，老师可以，老师是冷面杀手哎、欸，他刚才完全没有任何的表情，你知道吗？瞬间，人很花不多。我就有一个想法，就是你今天感觉过得太轻松了。完全两个画面，这边认真，这边认真，这边痛苦，这边表情狰狞，双手放脖子，这边就是不愿意挺起来，要来一下，现在愿意挺了，到底是要，停了、欸！老师要做你这个姿势，没有你这胸肌做不到哎、欸。这真的是挺不行。这边加强，加强，哎，没错，肚子往前顶。对，这边，哎，没错，这样子才会是让我们阔背肌收力。哎、欸，你有胸肌的。对啊，挺胸，只是胸肌，我们那个。肩胛骨夹了起来之后，胸肌就会蛮明显的突出来。对，很多人就一直在练胸，然后不练背，所以导致越来越含胸。对，但是你这样子，你胸就会自然挺出来。OK， 好了。哇！感谢老师。我们感谢摩根老师，你今天感觉怎么样？太强了，真的是不只是新天气，心肺。哎，你在说什么？讲话大了。新招式哎，这一堆真的完全外面没有试过的。你今天是史上最多咔咔声的一集，大家应该就算不用看我狰狞，听到这咔咔声应该也很疗愈吧？没有，大家比较喜欢听你叫。不要这样。我们摩根老师又帅，技术又好又高，这到底是上哪去找第二？老师有在给一般做预约？有啊，没错，很难约，对不对？有一点。那通常要约的话有，就是要从老师的 IG 吗？从我的官方 LINE 账号点选下面的那个系统，就可以直接点进去说我要预约。对哦，那很方便。IG 的账号我到时候就公布在下面。
大家可以去预约。好了，大家喜欢看摩根老师的身材，不喜欢看你。我应该充满去讲。那我们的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喽。谢谢我们的摩根老师。拜。喜欢的朋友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然后记得打开小铃铛，记得关注我们的摩根老师。订阅起来。好吧，那摩根老师的频道我到时候再附带链接给大家看。那就去看摩根老师就好了。好了，拜拜，没你的镜头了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脚就被卡住了，对，然后下去。然后手抓着，慢慢的再开，往上升，哎，这样胸椎也会延展开来，没错。哇，什么感觉？这样的腰就会比较轻松，虽然想有条理过后。再说如果你请快开，老师快快。哎，这个筋膜线也被拉开起来，因为通常都是这样子做，嗯，对，那这样子的话。膝盖弯，直接膝盖想办法弯起来。对，欸，所以你看身体不用起来，哦，起来，对，没错。这就是老师的小法宝。老师有在卖的。有，那个可以去我的那个官网，可以去我的官网，对，然后点就可以订购这一台。哦。OK， 有我的折扣，值得拥有。对，结果放在留言处，让大家去看观看。OK， 拜拜。Bye.